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Ivy，这是我人生的第一支空瓶记。其实我从刚开始看油管就很爱看美妆博主的 Empty，后来才看到中文才知道叫空瓶记。我偶尔也会攒下很多用过的护肤品，但是从来没有下定过决心要录。而且去年我6月份从里昂搬家到巴黎，搬了一次家，就把当时攒下的一些空瓶就全部都扔了。然后6月份到10月份是暂时住公司提供的一个住房，在我找到在巴黎的现在住的这个地方之前，所以搬家之后在10月份的时候又扔了一堆东西，所以现在的空瓶就是从10月到今年4月份的空瓶。我的封面就是那么多瓶瓶罐罐，我觉得我用了还蛮多东西的，但是因为东西太多，我就想如何能够用在比较短的时间内把这所有的东西都讲一次呢？那最好的方式就是横向的比较一下，比如说卸妆类、洗面奶类、精华、面霜或者是其他。我看我自己能不能在15分钟以内把这些东西讲完。从最先开始的洁面开始吧。这有一瓶我很喜欢的 Bobbi Brown 的卸妆油，这个是 Pharmacy 的卸妆膏。这两个用起来都很清爽，我觉得在脸上都不会残留任何痕迹，非常的推荐。洗面奶，我自己是很喜欢那个泡沫会比较多的，但是我必须要说，我在看人家的做护肤的测评的时候说，哇，这个东西对皮肤有如何的改善，再就是用了什么东西之后立马会看到变化，或者是用了什么样的洗面奶觉得脸洗得多么的光滑，我必须要说，这种情况基本上在我身上从来没有发生过。我用什么东西都不是很有感觉，除非有些东西我会觉得好刺啊，我才觉得那个东西不太好。所以呢，对我来说所有的东西都似乎很平淡。这两个泡沫洗面奶，一个是韩国 Clarins 的，一个是Caudalie 的，这个是旅行装的，还可以，就是泡沫型的，很清爽。Boscia， 据说这个是一个日本牌子，我突然忘了名字，老的不行了。日本的美国线，我觉得用起来还不错。我最先开始是看到一个美妆博主推荐这个黑管，我在买的时候就买了一个白管的。用起来呢，我觉得白管的比黑管的好用，所以我之后又回购了白管的。还有一些便携装，我的工作原因，所以我出差非常多，所以小的便携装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这个是 Drunk Elephant， 这个是日本的，再就是这个是 Murad 这个是祛痘的清洁类的，还蛮好用的。下一步就说到化妆水，我算是化妆水的用的还算比较多的。这个大家都知道La Mer 的精粹水，还蛮保湿的，但是有很多人说用完之后就觉得皮肤有多光滑多细腻，没这个感觉。这两个可以一起说，效果差不多。一个是雅诗兰黛的 Micro Essence， 这个是Bioderm 的，也是 Life Plankton Essence， 反正都比较保湿。我忘记说了，我的皮肤是混干型，T 区会出油，但是面颊还是会偏干。这两个保湿效果不错，但是你要说用之后觉得皮肤有多好，那我也是没有感觉到。这个是Caudalie 的精华喷雾，喷雾很细腻，但是我有人说这是他们必须要备用的喷雾，有多好吗？我也没有觉得，但是味道还蛮疗愈，有那种薄荷的味道。这个是 Clarins 韩国的，无功无过。面霜我这有4个，一个是 Sisley 的全能面霜，再就是 Bioderm 的水胶，再就是理肤泉的安心乳，再就是 SK-II 的小红瓶。讲一讲吧。Sisley 的这一瓶我其实用了有1年多，就是感觉脸上有泛红的时候会用一下，非常的安心。这个理肤泉的也是非常的安心，所以我像出差，因为出差的时候，压力过大嘛，经常会有泛红啊、起痘啊，这个用起来很方便，而且体积比较小，比较容易携带，而且非常的保湿。这个是当时做活动的时候买的，说是保湿，我觉得有一点点搓泥，特别是我用它的时候是夏天，会和后面的防晒霜有一些搓泥。还有2瓶 La Mer 的经典乳霜和Soft Cream， 反正就是很保湿。你说用了它之后，你觉得你的皮肤变得多好？我也没有觉得，说我毛孔小或者说我补水，我也没怎么觉得。但是用了之后，你会觉得，感觉皮肤
就是也不说细腻，就是说保湿，因为我说了我是混干皮嘛，面颊是非常容易干的，用了它之后从来没有觉得干。下面一个就是眼霜，眼霜我认为是可能真的是因为市场效益 marketing 而生产出来的产品，用不用你用自己的面霜带过你的眼睛其实是完全是足够的。但是年纪大了，你不擦眼霜，你又觉得好像对不起自己的眼睛，而且尤其是我的眼下也有一些干纹，所以就觉得我还是算眼霜用的比较多的大户吧。但是今年开始，还是从去年年底开始，就稍微用的比较少一点。看我今年的控评有没有吧？这里有Drunk Elephant 维他命 C 的眼霜，大家说用了它效果什么立马见纹路减少，没什么感觉。但是还是比较保湿。雅诗兰黛的这一瓶也是口碑非常好，我觉得又贵，效果又一般，但是我用的时候还是觉得蛮保湿。再就是Amsterdam 跟理肤泉的这个再也买不到了，对的，但是是 Retina A 的 A 醇的。效果我觉得是有的，我当时用的时候确实眼下有一条细纹，抚平了，但现在停了之后又出来了，但这一管就好像再也买不到了，可能停产了。就有2个La Mer的小样，一个是眼精华，一个是眼霜，搭配一起用，有一点点效果，你就觉得好像眼袋变小了一点，但是你觉得它跟其他的眼霜有什么巨大的区别呢？也没有。这一瓶就是也是补水的，一般都是放在我出差的那个包里头。接下来就是精华，首先说我比较喜欢的 Sarah Sharman 的熬夜神油，我有时候晚上用它就只用它一个，其他什么都不用，第二天早上起来还是很滋润，持续回购，而且这已经当时都是我用的第3瓶还是第4瓶，现在还在继续用。La Mer 的油非常好吸收，但是价格有点高。这有3瓶的 Ordinary 的油，阿甘油，角鲨油，还有 Marula Oil。怎么说呢 ？Ordinary 很便宜，但油的质地太明显了，基本上我都没法往脸上抹的都觉得糊的感觉，所以这3瓶油基本上都是抹脖子和抹手用完的。同样讲到了那个 Marula， 就有一瓶Drunk Elephant 的小样的 Drunk Elephant 的 Marula 油就明显质感好吸收的多，但是我也没有体会到很多人说的用 Marula 油如何好吸收，如何让皮肤变得光滑，可能跟我不是很搭吧。不管是 Drunk Elephant 的还是 The Ordinary， 这个是 Clarins 的维他命 C 油，很油，擦在脸上就是放光的那种。这有几个补水的精华，一个是韩国的 Skinfood 的蜂王浆补水，这个是 Drunk Elephant 的维他命 B 补水，这个是 Dolphin 的补水精华，还有是理肤泉的 B5 补水精华，再就是 Glow Recipe 也是一个韩国的牌子。补水精华一般都是我早上会擦，在那个防晒霜下面擦，都感觉差不多的，没有哪个特别的好，哪个不，但是性价比来说，可能理肤泉的这个 B5 补水精华价格低，补水效果还不错。这有一套是法国的药妆 Garancia 的 EGF，据说就是 EGF 就是抗老嘛，用了1个月，就是1个月要把这个，还是1个月还是15天？15天嘛，我看一下，对，15天要把这2瓶混合用完，就像安瓶的效果。说老实话，没什么感觉。防晒是我认为护肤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，所以我差不多每个月都会用掉1瓶防晒。这有2瓶 Murad， 算是我人生挚爱的防晒霜，物理防晒，又不戳泥，也不泛白，几乎跟所有的底妆都不打架，非常推荐。Ultimate 其实也不错，跟刚才的 Murad 比起来没有太大的区别，而且更便宜，推荐。Estina 好像记得有点戳泥，没太感觉。Cellawood 这个只有 SPF 25，很滋润，但是可能只能冬天用。La Mer 的防晒，个人非常不推荐，非常的泛白，而且价格我不记得多少钱了，但是因为是 La Mer 的，你又可以想象价格一定是偏高，不推荐。最不推荐的就是 Ultra 上的
这个很多人都说它做防晒非常的专业，可是我自己用下来，这一瓶可能是因为是有色面霜吧。首先不是很有色，而且泛白，可能是因为我本身肤色就比较黑。再就是搓泥，不管和什么下面的精华都搓，我都没有涂面霜，就搓到一个不行，绝对不推荐。这个是 SPF50，我算是面膜的大户。这里存下来的，我觉得远远低于我用的。但是从今年开始，我减少了面膜的用量。今年如果我还要做控评的话，应该不会再有这么多控评了。首先来说洁面类的，一个是 Eve Lom 的急救面膜，有一股很浓的薄荷味，就是在你的脸上有痘的时候，或者是你需要清洁你的鼻子的时候，这个面膜非常的好用，也是常年回购。再就是Omora Visa 的是匈牙利的一个品牌的清洁面膜，大家都说它的面膜有多细腻，清洁皮肤有多干净。就像我说的，我对大部分护肤用品没有什么太强烈的感觉，这款面膜也是这样，用了确实不太干，但是你觉得它把我清洁了有多少？没那么多感觉。还有一个就是西班牙的 Natural Beast， 它实际上是一个洗面奶，但是它也可以当你敷在脸上的时候就当做是清洁面膜。还不错，但是也是一样，没有那么觉得它把我的黑头白头去的有多么干净。是一款还不错，但是也没有到非常惊艳。这有两款香缇卡的，一个是补水的，不知道中文是什么，英文就是Mask Revitalizing Jasmine and Lily，这个就是所谓的钻石面膜。钻石面膜很好用，基本上有时候偷懒的话，就是涂了精华再涂一层，把它当晚霜就直接睡觉。补水面膜，就是一般的补水面膜，不能因为它是香缇卡贵了就觉得效果有多好，就是那样。还有一个也是 Dermalogica， 你看我这个人很省，用的非常的干净。我看到很多博主在做控评的时候都会挤一些出来质地，像我这么抠门的人用到很干净，我觉得根本就不可能挤出来它的质地，它质地就是一个黄黄的。据说这一款是有胡萝卜素的，确实挤出来就是那种黄颜色的，补水效果还不错。Drunk Elephant 的AHA BHA 的就是果酸的面膜，我自己觉得它效果很不错，用了之后皮肤非常的滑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这款面膜在欧洲很难买。即使是像Cult Beauty 还有就是有 carry 这个 Drunk Elephant 的，也没有这款面膜卖，所以我只有每次去美国才买得到。但是我上一次去美国已经是去年的12月，所以这一瓶用完了就没有了。现在在用 The Ordinary 的平价替代，感觉没有这个用的爽。这个是韩国的一个眼贴，我自己觉得眼贴、眼膜这种东西效果不大。这个是一个去角质的棉片，反正当时做过一次测评，说我的角质层不算特别厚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棉片的结果。洗头发的，我不知道我为什么只有一瓶，这个是 Milano Grade 的平衡头皮的洗发水，非常的喜欢，常年回购，这个至少用了5-6年了。这个同样品牌的 Milano Grade 的玫瑰油是防止脱发的。我头发本来也不多，所以也是一直在用。但是这个怎么说呢？这油用起来很麻烦，你需要把头皮分开，然后在那个头缝当中抹这个油。我每次抹差不多都是10到20分钟之内，然后你再在头发上再停留半个小时，再洗头，时间花的实在是早。这有2个发膜，一个是 Grow Gorgeous， 这个牌子很出名的就是它的一个也是生发水，我以前也用过，没什么效果。Finto 是法国药妆非常出名的一个头发护理品牌，它有染发膏，还有洗发露。这个是护色，对，这个是我，因为你看我常年染头发，这个是护色的发膜，效果还不错。还忘了，这有一个娇韵诗的喷雾，好像看到有人推过，但是推的人不是很多，可能因为性价比不是很高。但你看它小小的，所以我出差全部都是用这一瓶。现在在家里，我就用其他的喷雾比较大的，但是出门娇韵诗首推，一定要推。牙膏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一支牙膏 Regenerate， 也是在家里长期都是用这个牙膏。
接下来就是身体乳 Retiro， 我这个好像是在哪一年，今年年初的一个盒子，好像是 Look Fantastic 的盒子里头开出来，樱花味。我自己买过 Retiro 的很多东西，但是樱花味的东西从来没买过。但是用起来发现也没有是那种让人甜的发腻的感觉。这个是在英国机场买的护手霜，这个牌子 Liz Earl， 它有一款什么洁面乳，好像还蛮出名，但是没有用过。那这个护手霜还不错，吸收的还可以。还有2个Diptyque 的护手霜，都是10毫升的小装。Diptyque 怎么说呢？做香氛的嘛，味道都很好，但是滋润效果非常的一般。再来2个护肤油，这个牌子我不知道是什么牌子，可是当时用的时候我觉得非常的好用，所以我待会儿查一下，看有没有大瓶装的。就是在泡澡的时候，第一盖子，整个你身体都沐浴到那种非常疗养的方式。这个是Amaro Therapy 的，也是浴油，但是当时不管是抹在身上还是泡在水里，都感觉有一点油油的，不是特别喜欢。好啦，我所有的空瓶就讲完了，我阿姨可以来做清洁，我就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一袋满满一箱，你们看，就扔掉了。今天就到这儿啦，第一次做空瓶，希望你们喜欢，拜了个拜。